其实打呼的原因有很多，那大家最常见的3个打呼原因就是鼻塞、扁桃腺肥大，还有肥胖。这3个原因彼此之间看起来好像没什么关系，但是它们其实有一个共通点，那就是会让上呼吸道变窄。所以如果是常常鼻过敏而鼻塞，或是因为细菌、病毒感染而扁桃腺常常发炎肿大，都可能让上呼吸道变得狭窄，造成气流难以通过而出现打呼声。那肥胖也会造成打呼，则是因为脖子累积了太多脂肪，这也会让上呼吸道变窄。